我叫楚灵溪，本是上古龙神最宠爱的女儿。我的龙血可解世间百毒，更带逢凶化吉的气运。3年前，阿玉，撑住！阿玉，撑住！此后3年，他靠我的龙血护体，屡战屡胜。萧爱卿战功赫赫，可封镇北侯，赏黄金1万两，封地100亩。恭贺镇北侯！最后一次了，只要夫君喝下，他体内的余毒就能彻底除尽，到时候我们就能有个自己的孩子了。哪来的老妪，不禀报就敢闯进来！程昱哥哥，快把他轰出去，平白扫了我们的兴致。瑶儿，不可无礼，她好歹算是我夫人，楚灵溪。哎呀，原来是姐姐啊！妹妹眼拙了，只是姐姐这般苍老模样，不知情的还以为是侯爷的祖母呢。阿玉，他是谁？你不是说今天喝完药我们就……你来的正好，半个月后我会迎娶瑶儿做平妻。另外，瑶儿素来畏寒，这主院日子足，你今夜便搬出去，把院子让给她。程昱哥哥，你对瑶儿真好。你说什么？小程昱，当年在乡间茅屋，你许下一生一世唯我一妻的诺言，都不算数了吗？灵溪，我萧承玉对天发誓，待我日后建功立业，必定8抬大轿娶你为妻，护你一生周全，绝不另娶旁人。这便是我们的定情信。吵什么？你这副粗鄙的样子，若是让下人看见了，我侯府的颜面往哪儿搁？娘，我够了，有话到正厅说，在寝殿嚷嚷像什么样子？玉儿如今是镇北侯，留你这白发丑妇当正妻已是天大恩赐，别不知好歹。不识好歹，若无我，你儿子3年前早就葬身荒里，哪里还有今日的镇北侯？闭嘴！这3年我们供你吃喝，让你享受侯府的荣华富贵，那点救命恩情早就连本带利的还清了。父亲母亲说的对，你现在的样子带出去只会惹同僚耻笑，有碍侯府颜面。念在旧情，正是虚名留给你，但侯府不养闲人，后院的粗重杂活你继续做，别去介入情谊。我这副人不人鬼不鬼的模样，究竟是为了谁？那是你自愿的，与我何干？你若安分守己，我还能留你一口饭吃。好一个安分守己！萧承玉，你真以为你体内的剧毒已经根除了吗？这3年，全靠我的龙血日日压制剧毒。若我断了这药引，不出7日，你必毒发身亡。
你少在这危言耸听。本侯如今气运加深，怎会被你2句话咒死？区一碗破样药，也敢拿来要挟本侯？萧承玉，你亲手砸了能救你的唯一解药，那你就慢慢等死吧。站住！你这丑妇！承玉哥哥，你怎么了？别吓我！只要我一日不松口，他便一日进不了侯府大门，更当不了什么平妻。本侯看你是疯了！来人，即刻撤去楚灵溪管家之权，把他赶到柴房去，主院拨给姚二住。承玉哥哥，你别生姐姐的气，怪瑶儿不好，偏在这时有了身孕。我受委屈事小，可别惊了咱们的骨肉。什么？青瑶，你有了育儿的骨肉？听见没有？青瑶怀的可是嫡长子，你这不下蛋的丑妇，不好好反省自己，还敢在这里争风吃醋，处处顶撞！你们当真信他有了萧承瑜的孩子？萧承瑜体内剧毒未清，根本没有生育能力。柳青瑶绝不可能在这时候怀上他的孩子。住口！你这毒妇，竟恶毒到连我未出世的孩儿都要诋毁！自己生不出，就见不得别人好。青瑶一心爱慕幼儿，岂会背叛他？极恶，可笑！我乃上古龙女，岂会嫉妒区一介凡人？若非我耗尽千年修为，日日剥灵化汤为你续命，你萧承玉早在3年前就已经是一具烂在荒野的枯骨了。呸！弄些江湖术士闪金光的障眼戏法，就敢冒充上古龙女，我看你就是贪恋侯夫人的位置，得了失心疯。楚灵溪，你若想留在侯府，从今往后就安分，好好伺候青瑶安胎。好，好得很。既如此，你我恩断义绝。萧承玉，把我的龙血还给我！怎么会？3年无间断的弯灵放血，已让我元气大伤，如今竟连最基础的回流法术都施展不出来了。姐姐戏演的真差，传闻龙族高居9天，万年不染凡尘。你若真是龙女，又怎会像个乞丐似的死赖着承玉哥哥？我看你就是走投无路，想要假借龙族之名招摇撞骗，好保住你这侯夫人的位置吧。3年照料，这些银两足够结清酬劳。从今往后，你不过是我萧家花钱雇来的卑贱仆役。玉儿，给他银子做甚？这等满嘴谎话的丑妇，在我们萧家白吃白喝已是天大恩赐，他1文钱都不配拿。萧承玉，你这满堂的富贵荣华，全是靠我换来的。我今天就算全砸成齑粉，也绝不留给你这畜生！哎呀，这都是承玉哥哥花重金置办的，姐姐再生气，也不能拿承玉哥哥的心血撒气啊！希儿，此乃我族幸礼，若遇生死危急，捏碎此玉，便可召唤元首。你要好好保管，万不可离身。希儿，你日日操劳，若是不小心磕碰到这玉坠，如何是好？不如我替你妥上收休息。玉坠还给我，那是父王给我的东西！承玉哥哥救我！放肆！这疯妇要对青瑶做什么？姐姐为何抢我东西？这是承玉哥哥送我的定情信物，你若眼红，也不能硬抢呀。定情信物，萧承玉，那是我的玉坠，是大婚之夜你从我手里骗走的。什么你懂？侯府的一切皆归本侯，本侯愿赏给谁就赏给谁。承玉哥哥别气，既然姐姐如此喜欢这玉坠，甚至不惜撒泼打滚，那妹妹让给她便是了。姐姐，拿好了。
哥哥，姐姐刚才的眼神好凶，像要吃了我。刚刚我不是故意的，手滑了，她不会害我们的孩子吧？瑶儿别怕，不过是没过之前的玉坠，碎了便碎了，有本侯在，谁也伤不了你。青阳，你快顺顺气，有我们在，这个奸夫绝不敢动你跟韩宝。对，莫哭了，小心动了胎气。3年掏心掏肺的付出，竟换来如此下场。萧承宇，你我情谊如这碎玉，彻底决断。不好，暗间生变，吾儿有难。集结全族精兵，即刻随本王下凡寻回龙女。若谁伤她分毫，便让这人间沦为炼狱。是父王。你故意摔碎我的玉坠，今日必须给我个交代。碎了就碎了，你还想在侯府行凶不成？嘿，真是不嫌丢人！一个破烂玩意儿也值得你当众撒泼？玉儿，这奸夫愈发没规矩，若是不给点教训，明日他便敢骑在主子头上。屡屡冲撞瑶儿，毫无正式气度，看只想讨伐。来人，将这疯妇拖到院中，杖责30。萧承宇，没有我的血压不出3日，你必将反噬，全身溃烂，哀嚎而死。闭嘴！你还在妖言惑众，拖出去，即刻行刑！3年前你濒死，是我声波龙鳞，耗尽3000年寿命才将你救回。这3年我用龙血为你重塑经脉，才有你今日的镇北侯之位。萧承玉，既然你背弃誓言，这定情信物留着也是恶心。今日你我恩断义绝，从此各不相干。眼下正是我稳固兵权之时，若传出我抛弃糟蹋的丑闻，定会毁我仕途。灵犀，如今你白发衰颜，离开侯府只有死路一条。你若乖乖认错，本侯答应不再罚。收起你这副虚伪的嘴脸，你不过是怕背上抛弃糟蹋的恶名，毁了你的锦绣前程。放肆，满口胡言！既然你执意找死，那就休怪我无情。来人，给我打到他认错为止。萧承玉，只要你一死，这镇北侯夫人的位置便彻底是我的了。侯爷，夫人没气儿了。拖下去，处理干净。真晦气，大晚上的干这脏活，赶紧扔下去交差。这是发什么愣？你妹妹生死不明，速随本王去镇北侯府。是，父王。我妹妹楚灵溪在哪儿？这里是镇北侯府，没什么楚灵溪，再不走我们报官了。什么大人寻女？我看定是那丑妇的穷酸亲戚，知道玉儿当了侯爷，想要上门打秋风。传令下去，就说府里没这个人，谁敢多走半句，乱棍打死他！尔等凡人，速速还我女儿楚灵溪！他自己任性闹事，早就离开侯府了。系统真不在此处。我女儿有任何闪失，本王定要你萧家鸡犬不容。萧承玉，我恨你。灵犀，我的女儿！小妹，你怎么会变成这副模样？父王这就带你回家。
萧承玉，再无语苏醒，本王定要血洗萧家，百倍清算。我要即刻调遣族内精兵，踏平镇北侯府。父王，我受的屈辱，我要亲自讨回来。好，依你，这药药已护住你的心脉，父王现在便施展血饮之术，将你渡给那畜生的龙血全部抽回。父王，全抽回来，他立刻就会死，留一滴在他的心脉里。留一滴，少这一滴，碍不着女儿的身体。我要他活着，让他清醒地看着自己的身体一寸寸溃烂，身败名裂。程玉哥哥，你怎么了？玉儿！来人，快来人，速请太医！太医，我儿想两间，怎会突然吐血昏迷？五脏六腑在迅速衰竭。老朽医术浅薄，无能为力。定是那个毒妇搞的鬼！他临死前口出狂言，说不定早就暗中对玉儿身体做了手脚。我们养他3年，他竟下此狠手，早知如此，那时就该将他挫骨扬灰。程玉哥哥待他不薄，他就如此蛇蝎心肠。楚灵溪，你竟敢对我下此毒手！我若不死，定要将你千刀万剐！希儿，你身体既已大好，复仇之事可有盘算？萧承玉如今毒发，定像无头苍蝇般四处寻医寻药。3日后，女儿将在云雾山开坛布语，宣称可为有缘人赐符解毒。他走投无路，必定上钩。你是想主动引他入门？不错，届时我要当着天下人的面，亲手撕下他伪善的皮，送他下地狱。承玉哥哥，你1天没进食了，喝点粥吧。辛苦瑶儿。不辛苦，大师算过，我腹中怀的可是祥瑞之子，定能保你逢凶化吉。瑶儿说的对，本侯气运一定还在。你看我那个死对头摄政王谢渊，他那撑腰的祖父如今已病危将死，只要那老骨头一咽气，谢渊必逝世，本侯便可趁机夺下兵权，给咱们的孩儿争一个前程。程玉哥哥，楚灵溪那毒妇所言不虚，没有他的血压制，真的会毒发身亡。不会的，瑶儿听闻隐士龙女即将降临云雾山，开坛布语，还要为有缘赐符解毒。承玉哥哥可是堂堂的镇北侯，届时我们亮出身份，定能求他为你解毒。快备车辇，即刻前往云雾山。启禀王爷，有龙女的消息了，明日龙女将在云雾山开坛布语，老王爷有救了！即刻备马，本王明日亲自前往云雾山，求龙女出手为祖父续命。老爷，瞧瞧这阵仗，咱们侯府如今气运正盛，此番定能拔得头筹，得龙女青睐。正是，到时不仅能替玉儿祛病延年，今后的前程更是不可限量。萧承玉，只要你一死，这镇北侯夫人的位置便彻底是我的了。真晦气，大晚上的干这脏活，赶紧扔下去交差。萧承玉，你们欠我的血债，今日本宫定要尽数清算。拜见龙女大人。怎么是你？他没死啊！
老爷，那是不是楚灵溪？闭嘴！他早死透了，竟是长得相似的江湖骗子。绝不可能是那个贱人。诸位莫要被蒙蔽了，台上之人并非龙女，是我萧家刚休掉的下堂妇。此女心性歹毒，绝不可能是龙女。所谓神迹，不过是她给大家设下的障眼法，大家千万别信她。楚灵溪，祈福大典岂容你胡闹？速速滚下来，本侯尚可饶你不死。就是，你以为戴个假龙角就能冒充龙女？区一个乡野妇人，再怎么披金戴银，也改不了个你的卑贱。各位明察，我曾在侯府亲眼见她满身都恶心的黑鳞，龙女怎会长出那种邪祟妖物才有的鳞片？我看她一定是妖孽伪帮。一个普通的人怎么可能会长出黑鳞？这可是不祥之兆啊！仅凭一面之词妄断龙女，未免太过轻率。是妖是神，拿出证据来！3年来，我对你们全心全意付出，如今却被你们当成妖物，实在令人心寒。妖言惑众，来人，把这妖女给我拿下，就地正法！满口仁义，却行径龌龊，今日便让你们尝尝什么叫暴雨。这妖女竟当众伤人，诸位快为我们做主！竟敢伤我家人！姐姐，我知你心中有怨，可今日是祈福大典，你冒充龙女搅局，乃是重罪。只要你肯收手，我立刻求程玉哥哥容你继续留在侯府。楚灵溪，夫妻一场，我最后劝你一次，赶快滚下来，别再胡闹，本侯便与你回府。侯府养你一个闲人，并非难事。你也配提夫妻2字？我从未贪图侯府分毫富贵，倒是你们受我救命之恩，反倒颠倒是非，恩将仇报。姐姐此言实在不公，程玉哥哥待你素来宽厚，给了你正气尊荣，你怎么能把他伤成这般？这般看，此女实在太过绝情。当年你经脉尽断，濒死将亡，是我以龙血为你续命。你顽疾缠身，是我轻视汤药，衣不解带，照料3月，助你痊愈。这便是你们口中的善胆。背弃婚约，另娶他人，棍棒相加，将重伤的我丢下悬崖，让我葬身荒土。这最后一滴龙血本就不属于你，今日我尽速取回。从此你我两不相欠。萧承玉，今日我要让你命丧于此。玉儿那轻摇为平妻，是因你无所出。你对公婆不敬，略施成见，也属应当。就因这点琐事，你竟狠心加害夫君，你必遭捐钱！龙王大人，求您睁眼看看，这妖女冒充龙女，残害忠良，求龙王降临，为萧家主持公道。还请龙王明辨，为萧家主持公道。这一掌是你们欠我。楚灵溪，玉儿乃是当朝镇北侯，你若敢伤他性命，便是公然与朝廷为敌，陛下定不会饶恕你。灵溪，我知错了，过往种种皆是我混账，求你手下留情。我心里从来只有你一人，对青阳不过是青梅竹马的旧情，你才是我唯一的妻子。程玉哥哥，我与你再无瓜葛，灵溪才是我命中注定之人。灵溪，求你回心转意，随我回侯府。我儿已然放下所有身段，屈身赔罪，你也该适可而止。
恩怨就此结过，莫要执意把事情做绝。是啊，灵犀，只要你收回术法，交出解药，过往恩怨一笔勾销，你依旧可以重回萧家。重回萧家，区区凡人世家，也配让我依附？我乃上古真龙帝女，身份9天尊崇，从未攀附你们分毫。灵犀姐姐，求你发发善心，原谅程昱哥哥。我会带着腹中的孩子离开萧家。萧程昱早已伤及根本，再无生育之力，你又怎会怀上他的孩子？姐姐，我腹中孩子千真万确是侯爷的血肉，你为何要故意污蔑我的清白？楚灵犀，你太过分！自己无缘子嗣，便恶意栽赃轻徭，辱我萧家颜面。你靠着这些歪门邪道的本事，当众伤人也就罢了，现在还张口造谣污蔑，实在太过放肆！在场定有行医多年的大夫，大可上前为柳青瑶诊脉，当众辨明虚实。侯爷脉象根基破碎，亏ฝี至极，身体早已受损根本，此生绝无生子可能。在下诊断的也是结果，侯爷根本没有生育能力。不是的，你们诊错了，是你们跟那个妖女串通一气，联手攻陷我。程昱哥哥，你不要听那妖女的挑拨。龙王大人现世了，今生能看到龙王大人，此生无憾。拜见龙王大人，圣驾降临，我等荣幸之至。恭迎龙王圣驾，敢问真正的龙女身在何处？此妖女冒充神尊，祸乱大典，还请龙王大人速速将她惩治。无知凡夫，肉眼凡胎，不识真神。站在你们面前的，也是本座唯一的掌上真龙帝女楚灵犀。她怎么会是真龙女？这绝对不可能！那个伺候人的弃妇怎会是龙尊之女？她竟然真的是龙女！3年前，小女往顾天桥舍弃神位，对你痴心相许，甘愿下界与你结为夫妻。她为你续命疗伤，为你萧家消灾挡难。而你们却无视恩情，对他肆意糟践，百般折辱。不可能，龙王大人，您定是看错了。她若是龙女，怎会甘愿在萧家做牛做马，日日下厨洗衣，伺候我们？放开我！救命！无知狡辩，亵渎龙尊，再敢口出狂言污蔑龙女，本座即刻将你打入龙宫炼狱！是我们萧家糊涂，有眼无珠，辜负龙女恩德。是我错了，我对不起你。灵犀，龙女大人，是我们萧家错了，我们贵民心将忘恩负义，求您高抬贵手饶恕我们这一次。我愿献出萧家全部家产，所有田宅俸禄，只求龙女大人保全萧家上下老小性命。你们的家产我分毫不信，萧家罪孽难消，我必悉数讨还。萧家忘恩负义，谋害真龙，罪无可恕。今日本宫彻底收回对萧家的一切庇佑与赐福，剥夺尔等气运。
罪人已除，清气重归，祈福大典此时开启。在下大印摄政王谢渊拜见龙女，祖父病入膏肓，斗胆恳求龙女施以援手。希儿，谢家世代忠良，护国安民，这摄政王重情重义，救他祖父，于我族而言也是一桩善缘。神明不渡无缘之人，我若出手逆天改命，你能拿什么来换？只要能救祖父性命，我愿舍弃摄政王位，从此归隐山岳。你的权位于我而言，皆为俗物。这是明音法罗。这小丫头生的怪异，额生竟有一角，可带回家镇邪挡煞，低价处理，先到先得。他，我要了。好，好。你叫什么名字？为何会被关在楼笼之中？我叫楚灵溪，在山里找一味药材，却没想到被坏人抓了。我叫大哥哥，谢谢你救了我。这个是我最喜欢的海螺，日后我们一定还会再见的。原来他就是小时候救我于危难的恩人。难道你就是？此物你一直贴身带着？这枚信物，我数十年贴身佩戴，从未离身。这些年，我一直心心念念，盼着与你重逢。你与我有救命大恩，你祖父的顽疾，我会亲自为他诊治。谢渊，多谢龙女出手相救。你祖父并非身患顽疾，而是身中阴邪咒术，寻常汤药丹药皆无法根治，只能暂时稳住表象。当真没有稳妥的破解之法？有，我龙族的沧海凝珠，可净化一切阴邪咒力。只要拿到它，便可根除此咒。沧海凝珠，此等神物现在何处？我即刻派人四处搜寻。3年前，我将此珠放置侯府，护萧家平安。若非为了救你祖父，我险些忘了这群白眼狼还占着我的宝物。这本就是我的东西，我现在便去侯府取回来。不可大意，萧承玉已被你重伤，犹如惊弓之鸟，他绝不会轻易交出宝珠，定会在府舍下重重埋伏。我随你同去，有我的黑甲卫开道，谅他萧家也不敢肆意妄为。好好的人被折磨成这般模样，萧家到底造了什么孽啊！我今日落得这般求生不得、求死不能的下场，全都是楚灵溪那贱人造成的。娘，还有你，若不是你将他逼走，他怎会对我施加报复？这怎么能怪我？当初是你执意要取平亲，才彻底惹怒了他。事已至此，争辩也无用。若非你平日纵容宠溺，又怎会闹到这般境地？你滚！程昱哥哥，你之前所言怀孕一事，到底是真是假？如实告诉我。程昱哥哥，我没有骗你，这一切都是楚灵溪的阴谋，是他故意挑拨离间，想要拆散你我。是铁了心要置我于死地，不能任由他拿捏，即刻去找楚灵溪，抛除一切，也得要他拿出解药，治好程昱的顽病。啊！
救了！这是楚灵溪以前留在府中的药方，他从前时常熬制这副草药，说不定可以暂时压住玉儿体内的毒素。那还等什么？快，青瑶，速去请大夫，按方抓药。大夫，你快看看这药方是否能治好他体内的毒。此方药材寻常，单独熬制，确实有固本安神之故，但绝无解毒压毒的功能。这药方之所以从前有效，是因为其中一味核心秘药，并非市面寻常药材，而是开药之人自行备好的灵药，旁人无从复制，也无处寻找。这最后一味药，难道就是？程玉哥哥，你切莫多想，好好休养才是。姐姐身为龙女，龙宫想要什么稀世灵药没有，她却偏偏选了最惨烈的剜灵放血。他这般费尽心机的装可怜，无非是想用这苦肉计让你一辈子心怀愧疚，好将你和整个侯府死死捏在他手里罢了。你说的没错，那贱人最会装模作样，故意找些世间难寻的药引子，无非就是想借着治病的由头掌控整个侯府。好一个楚灵溪，处处算计，欺我至此！程玉哥哥，那女人实在可恶，你可不能就此饶过她啊！我这就去找她算账。众将士听令，破门！楚灵溪，你这个贱人，还有脸回来！带人砸夫家的大门！你这没教养的弃妇，真要眼睁睁看着玉儿毒发身亡才甘心吗？难怪姐姐敢带兵硬闯，原来是爬上了摄政王的床，找着硬骨头撑腰了。荡妇，竟敢背着我勾搭野男人，我真是瞎了眼！有你这人尽可夫的贱人在府里3年，放肆！本王的人岂容你这将死之人狂吠？什么摄政王？我呸！谁不知道你祖父快死了？跟那老骨头一夜心，你连条狗都不如！待本侯养好身体，定要扒了你的皮！你毒素已入骨，没几人活到。与其在这儿骂人，不如早点备好后事。你个贱妇，竟敢打我儿子！我与萧家早已恩断义绝，再敢嘴碎半句，我割了你们的舌头！我今日前来，一为取回我龙族宝珠，二是要当众撕开你们侯府的恶行。私扣军饷，贪赃枉法，结党营私，你真以为藏在书房暗阁就天衣无缝了？
你胡说，这是伪造的！你怎么会知道那个暗格？今日，本宫就当着这天下人的面，一笔一笔算账，要你萧承玉身败名裂，死无葬身之地。我看，这些所谓罪证，全是你亲手伪造，就是记恨于我，蓄意陷害萧家。对，真假与否，你心中自有定论。这卷宗之上，桩桩件件跌是铁证，你不是最在意自己的名声吗？那我就叫你彻底声名扫地。你敢！自身行止不端，被人戳穿丑事，便想动手伤人。堂堂昔日镇北侯，行事竟如同市井泼皮一般，可笑。负恩作恶，贪赃枉法，你们逃不掉。原以为镇北侯是英雄，没想竟是贪财害人之辈。前线士兵吃不饱饭，死的死，伤的伤，到最后功劳全让他一个人抢了。外面全是议论声，这下咱们萧家彻底出名了。楚灵溪手段果然厉害，一夜之间传遍全城，之前真是小瞧他了。我儿为国战亡，他却克扣军饷。今日待必待还我们公道！踩着将士血肉谋富贵，实在狼心狗肺，实在狼心狗肺！这外面的人越聚越多，老爷，我们这下真的走投无路了。要是闹到圣上那里，闭嘴！还不是那小子作茧自缚？他干什么不好，非要去招惹那个妖女？萧承玉身居镇北侯高位，竟贪赃枉法，克扣军饷，辜负将士，辜负朝廷。朕之前真是错信了他，此等奸佞绝不可姑息。还请陛下严惩，以慰将士亡魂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镇北侯萧承玉贪赃枉法，苛待将士，恶行昭著。今革去其侯位，贬为庶民，即刻发配边疆，永世不得回京。萧家其余人等逐出侯府，自行谋生。钦此。昔日侯府主子，如今竟沦为乞丐，真是自作自受。都是跟着萧承玉作恶的下场，活该！好好的家就这么没了，玉儿也被发配边疆，往后可怎么活呀？这一切全都是那楚灵溪造成的。爹娘，光抱怨无用，承玉哥哥麾下还有不少旧部，只要联络上他们，便能半路救人。另外，我还认识一位身怀异术的高人，定能除掉楚灵溪。当真？事不宜迟，你速速去安排。
求你出手，就除掉楚灵溪，我愿倾尽所有报答你。那龙女修为不弱，对付她需费些手段，不过我可以帮你。多谢道长。区龙女，我定叫她有来无回，葬身凡尘。王爷，押送萧承玉的队伍明日将途经西郊山道，那地方荒僻，萧承玉余党未清，恐生变故。传令下去，明日我亲自带人布防，胆敢滋事者，一律拿下。我与你同往，凡事也能有个照应。走快点！兄弟们，救下侯爷！侯爷，我们驰援来迟，快随我们走！林夕、谢渊，你们等着！萧某今日脱困，日后定要将你们碎尸万段！站住！聚众劫囚，违抗皇命，一律拿下！楚灵溪，你别得意，青瑶已经找了高人，你迟早会栽在我手上。萧承玉的旧部已尽数收押，短时间内掀不起风浪，只是他口中的高人不得不防。能被柳青瑶倚仗，想必是修习旁门左道之人，我自有应对之法。小心，是邪术。这法术阴毒至极，竟专门克制灵力。龙女又如何？今日便让你葬身于此！小心！是噬魂咒！谢渊！龙女，看你还能使出什么招数！没想到你竟有这般实力！此珠曾救过谢祖父，
灵性非凡，今日愿他也能护你无恙。灵犀，你这般辛苦救我，可会损耗自身？若非你次次不顾性命护我，我早已殒命数次。这点灵力算什么？能护你，我心甘情愿。那邪修已见识过我的术法，想必不敢再来了。你安心养伤便是。灵犀，这些年你受苦了。灵异，我知道你曾受过伤，不愿轻信于人，但我会一直等你，等你愿意接受我的那天。萧承玉一心只追战功，向来是将士性命如草芥，连年征战下来，多少兵士远赴沙场，最终落得妻离子散，有家难回。只愿往后烽烟尽散，四海安宁，再无人被迫骨肉分离。如今乱世未平，征战亦是为了终结战乱，唯有肃清奸邪，稳固江山，才能长久太平。那便一同努力，扫尽乱象，守着天下安稳。王爷，楚姑娘出事了！何时惊慌？李丞相联合朝臣递折弹劾，诬告摄政王府豢养妖邪，私通一族，扰乱朝纲。皇上命您即刻进宫。定是萧家所为。他们落败失势，便想借朝堂势力借刀杀人。朝中人，包括当今圣上，素来忌惮我手握重权，如今有萧家把柄，自然不会放过机会。灵犀，你与此事毫无关系，此次就暂且先避一避。无妨，身正不怕影子斜。明日朝堂，我随你一同前往。萧家人屡次加害于我，这一次我定扯下他们的面具，让他们恶名昭著。陛下，这楚灵犀乃是真龙，他神通广大，掌水脉，有神力，可以天地异象，您不得不防。摄政王谢冤，手握重兵，家族势力根深蒂固，二人正欲联手，试图大义江山。陛下，萧夫人所言有理，臣等认为此事必查清楚，以免动摇大义江山。摄政王若是与龙女联手，日后必所向披靡，无人再能压制。你说谢爱卿意图谋反，空口无凭，可有证据？回陛下，小人是摄政王府家丁，起夜时亲耳听见王爷和龙女二人在藏经阁密谋夺权。启禀陛下，老臣也有关键证物呈上。老臣等奉旨搜查楚灵犀卧房，寻得此玉牌。这玉牌上刻着“龙鳞主圣，旧朝当引”，分明是诅咒我大印，气数已尽。陛下明鉴，臣对陛下忠心耿耿。灵犀身为龙族龙女，更是一心救助苍生，从无祸乱江山之心。谢爱卿，朕念你谢家世代忠良，可你若真无此心，那这家丁和丞相所言，难道是空穴来风？本王的藏经阁，铜壁封墙，3层隔断，就连贴身侍卫都听不见这种动静。你一个外院杂役，又怎会听得一清二楚？还有何话可说？陛下，请看，此人收了萧家银两，所以才会刻意栽赃。
臣与灵犀对大愚公忠心不二。大胆萧家，萧承玉贪赃枉法已是死罪，你等污蔑忠臣，乃是罪上加罪。来人，即刻将这罪妇押入大牢。那你且说，这玉牌又是从何而来？陛下，此玉牌是人为伪造，一眼便知。陛下，龙女空口辩伪，不足为凭。玉牌出土有据，来路可查，并非臣凭空捏造。好一个来路可查！灵犀是何人？本王最是清楚。他心怀苍生，绝不会借龙女名义动摇大印江山。龙族印记自带灵玉，笔画浑然天成。这块玉牌字迹僵硬，根本不是龙力所为。萧家屡次构陷加害于我，如今又在朝堂与权臣勾结，搬弄是非，其心歹毒。我与摄政王只想安定朝野，庇护百姓，从未有过半分私心。但我二人接连遭人恶意栽赃，还望各位大人擦亮双眼，莫要被奸人利用。当下战乱四起，百姓流离，若陛下仍有疑虑，我愿倾尽龙族之力，协助摄政王出征平乱。启禀陛下，边境急报，敌军主力大举进犯，连破3道防线，多座城池失守，边境岌岌可危。此番来犯蛮族极为凶残，一路烧杀劫掠，残害边境百姓。如今万民流离受难，朝野担忧。陛下，臣请命出征，奔赴边境御敌，誓死守护大印疆土与百姓。我愿随摄政王一同奔赴前线，共抗外敌，安定边疆。关外苦寒贫瘠，粮草难运，且蛮族凶悍嗜血，作战不择手段。你二人可想好了？既如此，朕即刻调拨京城精兵良将，充足粮草军备，交由你二人统领驰援边境。多谢陛下厚爱，精兵无需额外调拨，臣只求一道护国御敌圣旨足矣。准，朕赐你二人前线全权，军队之事皆可先行后奏。陛下诏令，命摄政王谢渊挂帅出征，龙女楚灵犀随军辅战，即刻领兵驰援边境，抵御蛮族外敌。边境条件艰苦，这一战处处都是危险，大家彼此搭把手，互相照应，齐心协力，一定能打退外敌，平安回家。那个人不对劲儿，看着像是专门来打探我们消息的探子。传令下去，沿路多留意四周，仔细排查。是，王爷。过了这片峡谷，就彻底踏入蛮荒边境了。这里地貌崎岖，最易藏人，一定要万般小心。
稳住阵型，举盾防御。没想到龙女竟这般厉害，多亏龙女护住我们，此战必胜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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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明日便是正面大战，边境沙场凶险万分。你自出世便居神域，从未见过战乱厮杀，此番随行出征，不必勉强自己，我自会护你周全。我从前总以为，真心待人，便能换来赤诚相待。我曾轻信萧承玉，甘愿放下龙族身份，为他洗衣做饭。可我如今才看清，倾力付出，一味退让，换来的只有算计与伤害。我随你奔赴战场，只是想证明我是龙神的女儿，不是任何人的附庸和棋子。灵犀，在我心里，你从不必费力证明自己，你本就耀眼，早已胜过世间万千。明日之战，尽力便好。众将士听令，死守关口，不退半步。这是何物？尔等蛮荒异族跨界入侵大英边境，一路烧杀抢掠，残害无辜军民，罪孽滔天。天地有规，疆土有界，肆意屠戮生灵，必遭神威惩治。是龙女，龙女助阵，图我大运。全员听令，收拢蛮族缠俘，押回战俘营，严加看管。是王爷。此战凶险，多亏有你出手，才彻底扭转局势，护住整座边关防线。蛮军突袭，你为何不换我一统御敌？我只想护你安稳，不愿你沾染战场血腥。如今看来，是我小瞧了你。你护我安稳，我护你山河，这便是我们并肩的意义。边境大捷，摄政王与龙女所向披靡，天下快要安稳了。昔日风光无限的镇北侯，如今怕是要困死在这鸟不拉屎的地方了。一群废物，想要本侯死，没那么容易。承玉哥哥，你终于逃出来了！我日日为你担惊受怕，生怕你困死在天牢之中。这处破庙，我夜夜前来等候，只为第一时间接应你脱身。楚灵心与谢渊，毁我萧家基业，断我所有前路。此仇不报，我萧承岳誓不为人。承玉哥哥，
他们如今边境抗敌，远离朝廷，正是我们复仇的绝佳时机。你有计策？楚灵勋深得军心，我们只需暗中在伤药里下毒，借他之手害人，便可将罪责尽数推给他，让他名声扫地，被全军唾弃。把药端过来吧。汤药以量制常温，喝下可活络血脉，加快伤口愈合。多谢龙女灵药相助，我等不胜感激。多谢龙女相助。只要大家能早日痊愈，平定战乱，安稳归乡，我所做的一切便都值得。我心口好痛。全都没气儿了。龙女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只是正常施术疗伤，汤药从未动过手脚，不可能。所有伤员都是喝了龙女滴的汤药才出事的，难道之前的善意都是伪装？他为何要残害我方将士？怎么会这样？汤药明明是我亲手熬制，为何将士们会中毒？王爷，所有死者皆是中毒身亡，毒源尽数来自龙女经手的汤药，此事证据确凿。王爷，我们人人敬重龙女，可她却残害同胞，此举实在难容，请王爷明察。都住口！本王在此，何时轮到你们妄下定词了？本王信的。灵犀心怀苍生，拼死守护我军将士，绝无害人之心。此事绝非他所为，定是有人暗中栽赃陷害，素意挑拨离间。灵犀，你对此事有何看法？将士们为何会无端吐血而亡？这汤药味性不对，里面掺了断肠毒，此毒无色无味，融入汤药难以察觉，人一旦服下，纵是神仙也救不回。此毒极为阴诡，在大印，这种烈性毒药极其少见，难道是蛮族？军中有人私通蛮族。我们费尽心思下毒布局，想要让楚灵身败名裂，谁知谢渊竟死死护着他，真是像条狗一样难缠。军营守卫森严，谢渊把控局势太快，才让他们侥幸躲过。别找借口，说到底就是你没用。我说的有错？你家世尽毁，权势全无，根本扳不倒谢渊和楚灵溪。我陪你耗了这么久，没耐心再陪你浪费时间。青瑶，你不能走，你还怀着我的孩子，你走了，孩子怎么办？孩子，你真是个蠢货！你救急缠身，体虚亏损，我腹中孩子根本就不是你的。你说什么？你如今无权无势，落魄潦倒，还想做父亲？弃我而去，谢渊、楚灵溪，都是你们害的！我失去的一切，定要你们加倍偿还！既然大印容不下我，那我便亲手毁了大印。
下闯圣界！我要见你们主将，我有大庸布防机密相随，可助你们一举攻破大庸边关。萧将军，别来无恙啊！你此前许下的承诺，如今可还算蜀灵西岐撤去龙血庇佑，给你下了7日夺命血咒。若非我的密钥压制反噬，你早已毙命。这日日蚀骨的滋味，想必难高得很。如今你可想通透了，要彻底归顺我蛮族，为本兄效力。我想好了，大殷父母，世人弃我，从今往后，我萧承耀归顺蛮族。你是大运罪人，如今落魄来投，拿什么让本兄信你？我曾是大运镇北侯，熟知边关所有布防粮草囤积之地，兵力薄弱缺口。我愿悉数告知，助大军直捣黄龙，攻破大运防线。我所求唯有一事：攻破边关之日，借大军之手，斩杀谢渊、楚灵犀。很好，你献上的布防图价值1000金，本兄信你一次，允你所求。待攻破大印边关，谢渊与楚灵山的性命，交由你亲自处置。往后你的命便握在本修手中，乖乖为蛮族卖命。本修便逐月给药，保你活到复仇那日。近日我彻查投毒一案，虽还没找出下毒之人，却已肃清全军有眼，军中无人再信不实谣言。其实这些我从未放在心上，找出幕后主使，守住边关，护好将士，才是重中之重。启禀王爷，萧承玉叛投蛮族，将我军边关布防粮草据点悉数泄露，蛮族大军即将大举突袭。萧承耀，他亵渎入体，明明活不过7日，难道就是他与蛮族勾结？此等败类，没想到他竟不惜叛国，行此苟且卑劣之事。他虽泄露布防，可我等镇守边关，绝不怕他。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，叛国贼、蛮族人，今日便可一并肃清。大殷所有布防粮草位置，还有楚灵犀的龙威术法，我已全都了然于心。你打造的锁灵大阵，真能压制住他的本事？有酋长相助，此阵封锁天地灵气，他再也无法用龙威震退大军。今日便是他的死局。王爷，探马来报，蛮族布下诡异大阵，不知是何用意。灵英，他们此举许是专门针对你而来。我已感知到灵气被封，即便龙威失效，我也会护住全军。灵犀姑娘的能力被克制了，这一战怕是不好打。之前伤员惨死的事还没查清，如今倒是更乱了。休要妄议，真相终会大白，安心备战。流言未止，我必用行动自证清白。大阵已成，全军出发！不好，灵力竟被这阵法彻底禁锢了。坐稳，别怕，我护你。方刃，失了龙力加持，看你还如何耀武扬威！身陷绝境还敢负隅顽抗，楚灵犀，你这韧性当真令人厌恶至极。
灵犀，速速退后，这里危险！我不能退，我退后一步就会有将士丧命。我护你，你护三军，今日你我并肩作战。他没有动用龙威，反倒在为我们挡下兵器。连日苦战，他不眠不休，以身护兵。那日是我们错怪了他。姑娘，先前我听信流言，揣测于你，是我有眼无珠。您以性命护佑我等，是边关真正的守护者。诸位皆是保家卫国的勇士，护佑大家本就是我分内之事。我知你心怀苍生，从未负过任何人。可这流言万千，所幸始终有你信伴我。我从始至终都相信，只是萧承玉心性偏执，阴狠不择手。今日计策落空，绝不会就此收手。我知晓他不会善罢甘休，可邪不压正，他终有自食恶果的一日。我们只需守住本心，便无与他任何算计。你亲口许诺的绝杀阵法，被龙女轻易化解，打乱我军全部部署，白白错失破城良机。是我低估了他的韧性，此次是我失算。本修留你在军中，赐你助力，与你解药，是要你助我破敌，不是让你屡屡失手，坏我战局。你身负血咒，唯有我手上的解药可续生机。下次大战，若你依教失手，再无建树，我便断了你所有续命解药。我绝不会再败。楚灵溪、谢渊一次次坏我大事，我定要你们血债血偿。灵犀，今日我便破了你所有庇护！真龙真身，他竟还藏着这般力量！龙女楚灵溪屡次动用真龙大力插手人间王朝纷争，搅动战火，干预凡事气运，触犯龙族千年天规，即刻随我归返龙宫，受天道刑罚，永世不得私踏人间。他心怀苍生，护佑万民，从未有错，还请使者切勿为难。灵犀，本王会陪着你，无论经历什么。天道亲自献你神力，你如今战力大损，时日无多，你是强弩之末。连夜集结全部兵力，趁他龙力受限即将离去，发动终极总攻，踏平大印边关。我必护你安稳，打完这最后一仗。你的龙力屡次乱人间气运，天罚已定，无可过。我若此刻随使者归宫，边关必破，万千军民皆会殒命。谢渊也将独自承受所有战乱重压与世人非议。我自知触犯天规，甘愿受龙宫禁锢刑罚，自封大半人间龙力，此生不再干预人间战事，只求天道开恩，容我3日平定战乱，护
护佑万民，待我刑满悔过，再求重临人间之机。念你护民本心赤诚，特许3日战时，战后即刻归宫，分毫不得延误。我陪你并肩，打完这最后一战，守住山河。等你回来。仅有3日相守，此战过后，便是天人相隔。我需压下离愁，全力一战，护好这片山河。你本无错，却要独自背负天规责罚。天规有序，能护一方百姓安宁，能与你并肩走完最后一程，已是圆满。人间岁岁年年，龙宫漫漫无期，待我刑满解脱，破除禁锢，必踏浪归来，寻你赴约。灵犀，本王守着这山河，亦守着你，岁岁等候，从无更改。今日我定要踏平边关，了结所有恩怨。执迷不悟，通敌叛国，祸乱边关，今日必诛。执念成魔，煞气乱局，该终了。不可能！我倾尽一切，怎会再败？敢！屡战屡败，此人再无半分利用价值，断了他所有续命解药，彻底舍弃。你们怎能气我？狗男女！你作恶不休，如今落得这般下场，皆是自作自受。本王找了灵犀数年，而你一开始便拥有它，却屡次伤他、辱他，百般折磨算计。本王留你的狗命到今日，已是格外开恩。带回去，让他在牢里自生自灭。听闻龙女逆势破阵，拼死护我边关万千百姓，替我们挡下灭城之灾。往日流言都是愚民妄议，龙女心怀苍生，舍身护世，我等永世感念大德。摄政王与龙女并肩而立，温柔般配，真是天造地设的一对。能与希儿并肩守山河，是本王此生最大之幸事。龙女，你贪恋凡尘已久，该回去了。今日我遵天道归宫受罚，待我刑满解脱，必归来寻你。你若等我，我说过会等你，一生一世，或是更久。若我此生寿命等不到你归来，下辈子
别换你选我，可好？灵犀，数十年光阴疏忽而过，如今天下太平，四海无争，边关再无半分战火。这山河清朗，盛世安宁，岁岁锦绣。可如你当年所愿，盛世如常，万民安乐。只是这漫漫人间岁月，只剩我一人独看山河，岁岁等候，年年空念。灵犀，跨越沧海流年，你还